不错，如果自身武魂与魂环属性相克，想要把魂环附加在武魂上，就会出现排斥现象。还有第4个优点，只有在你身上才有。我？拥有蓝银草武魂的魂师觉醒时魂力过于弱小，自然修炼速度也慢。斗罗大陆上一直没有出现过一位强大的蓝银草魂师，而你不同，你是先天满魂力，这是别人没有的优点。综上几点，我建议你往控制系发展。控制系？用武魂来限制对手，掌握行动的主动权？对，经过我仔细的研究，蓝银草武魂且可随意变化形态，无疑是最适合朝控制系发展。可是蓝银草一正就断，怎么能捆住人呢？这就是发展方向了。以后魂环的选择就集中在2个方面，首先是坚韧，另一个则是毒。以后随着魂力提升，武魂也会越来越强。当你将更多的魂力注入到蓝银草后，自然就会变得更加坚韧。再加上魂环的附带效果，捆住敌人并不难，限制敌人附带毒素，如此搭配也就能够产生攻击作用了。那以后暗器打的就是固定罢了。暂时先这样吧。好了，你先回去，明天一早我去接你。是，老师。刚开学你就要走，你走了工读生的工作怎么办？你走了，工作就得我一个人做了。这些天麻烦你辛苦一点，等我回来以后，这学期的工作都算我的，工钱照样有你一半，怎么样？那我就勉强答应吧。行，就这么说定了。那我们回去吧。可是我想和你再打一场。再打一场？没错，白天是我抢先出手，算是偷袭，胜了你也是胜之不武。看你白天也有些不服气，就再给你个机会好了。那就来吧。待会儿被我打趴下，可不要哭鼻子哦。准备好了没？来吧。你干什么？不是要切磋吗？是啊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我已经找到和你战斗的方法了。哼，速度！我还怕你不成？喂，你这是耍赖！我们是切磋，不是捉迷藏。你这样躲来躲去的算什么？有本事向我攻击啊！好。那你小心了，打你左肩。打你右肩。这家伙肯定在骗我。左小腿，右小腿。哼，你敢用石头打我？不许我用石头吗？不算不算。这次可是你输了。再来。你还要啊？那就来吧。老师，我们要去什么地方找魂兽？怎么没什么精神？身体不舒服？可能是昨晚没有休息好。没关系的，老师，您继续讲有关魂兽的知识吧。好，你可要好好记住。我们通常将魂兽分为5个等级：10年魂兽、100年魂兽、1000年魂兽、10000年魂兽和10万年魂兽。它们分别对应白、黄、紫、黑、红5种颜色的魂环。魂兽修炼的时间越长，实力也就越强，所产生的魂环效果就越好。诺丁城东北处的猎魂森林，那里是帝国圈养魂兽的地方，里面大多是10年、100年的魂兽，极少有1000年以上的。不过就你目前的情况，10年、100年的已经足够。老师，魂环的强大主要表现在哪些方面呢？这个问题问得很好。魂环既可以对魂师的属性有所加持，还能为魂师附上特殊的技能。比如，你得到一个属性相合的10年魂环，
你的蓝银草控制性就会增加10。如果是100年魂环，控制性就增加100。100年魂环附加的技能，正常情况下是远远强过10年魂环的。有势力的贵族岂不是可以凭借家族力量去猎杀强大的魂兽？很好，看来你仔细思考过了。贵族在猎杀魂兽时确实有一些优势，但魂环的附加要求是极其苛刻的。首先，魂兽死后魂环存在的时间极短，产生的魂环也只会被击杀它的魂师所吸收。其次，魂兽极为骄傲，他们不会允许自己被俘虏，一旦重伤，常以自爆形式阻止魂师吸收他们的魂环。除此之外，魂师在吸收魂环时心性必须足够坚韧，否则一旦承受不住魂环的力量，便会爆体而亡。明白了，老师。小三，这个世界是公平的，这个送给你。谢谢老师。长者赐不可辞，很好。这条腰带跟了我30年，也被埋没了30年。希望将来它能在你的手中绽放出应有的光彩。老师，这个腰带是做什么用的？它是一件魂导器，储物用的。每一块玉石都能够提供1立方米的存储空间，使用时只需将自身魂力注入其中即可。每一块玉石1立方的储存空间，一共24立方，如此暗器的储存就解决了。这条腰带跟了我30年，也没给它取过名字，你来取一个吧。就叫它24桥明月夜吧。很好听的名字，就是冗长了一点。算是对唐门的一点回忆吧。有手令，组团猎杀力量型魂兽，还差2人。猎杀敏捷性魂兽，新人等手令，10级魂币。老师，为什么这里这么热闹？都是为了利益。魂师是一个有钱的群体，这些人都是来赚魂师钱的。那些喊组团的是做什么的？要吸收魂环，必须是本人亲自击杀，而有些强大的魂兽并不是那么容易猎杀，这就需要组成团队，相互配合。不过像他们这种临时拼凑的，根本不算真正的团队。真正优秀的猎魂团队至少要有5个部分组成。食物系器魂师负责补给，恢复系器魂师负责状态魂力恢复，敏捷系战魂师负责侦查，力量系战魂师负责抵挡，攻击系战魂师负责歼敌。有这5个部分组成的团队，才算得上是一个完整的团队。而且彼此之间的配合也不是1天2天就能形成的。更为重要的是，同一团队的成员相互之间一定要绝对信任，否则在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很容易瞬间溃败。信任吗？将来，你或许也有机会加入一个这样的团队。选择团队的时候，你甚至可以不去考虑其他成员的实力如何。但有一点你必须要谨记，你选择的团队是可以让你放心地把后背交托出去的。猎魂森林不是谁都能进入的，只有获得武魂殿颁发手令的魂师才能进入森林猎杀魂兽。
这些士兵只是外围防御，在猎魂森林里还有武魂殿的执法团，随时检查首领。那些人可是不讲情面的。老师，那这猎魂森林算是武魂殿的，还是国家的呢？嘘，在外面不要再问类似的问题。关于武魂殿和国家之间的关系，我以后再告诉你。获得首领并不难，首先需要武魂殿的认可，确定你确实是实力达到了一个阶段的巅峰，需要魂环来进阶。其次，需要有至少3名贵族担保，记住这个标志，这是武魂殿特有的标记。在武魂殿中，标记有6种，区分令牌就要看上面的图形。最低等的令牌上只有一柄剑，象征着武魂殿过去一位圣殿首席执政官。高一档的令牌则是在长剑旁边多了一柄锤子，象征着武魂殿过去一名极为强大的长老。老师，这2个人在武魂殿中的地位应该极为重要吧？我以前听说兽武魂要比器武魂强大，可是这2位应该都是器武魂吧？说兽武魂比器武魂强大的人，对于武魂的了解显然是不够的。任何武魂的强弱都有2个关键，一个是武魂觉醒时所附加的魂力，另一个就是后天的修炼。真正的强弱只看个人修炼。走吧。真正的强弱只看个人修炼。我这块手令是武魂殿第3等手令，可以终身持有，不像前2种令牌在完成魂兽猎杀之后必须要交回武魂殿。有它在，天斗帝国里只要不曾出现过万年魂兽的森林都可以随意进出。与前2种令牌相比，我这块令牌上多出的是一条蓝电霸王龙，在兽武魂中算得上是顶级存在。虽然它的主人并不是属于武魂殿中人，但所代表的家族却深受武魂殿尊敬。那后面3种更高级的令牌，就是分别再多一种武魂的标记了。正是如此，6种武魂标记分别代表了6个强大的魂师，也代表着6个强大的家族。其中3个在我们天斗帝国，另外3个则在星罗帝国。老师，令牌上所代表的魂师，他们的称号是什么呢？魂圣、魂斗罗，还是封号斗罗？是封号斗罗，而且是6位最强大的封号斗罗。最强大？同样的级别，不同魂环、不同武魂，实力是完全不同的。这6位封号斗罗都是强者中的强者。哪怕是有其他魂师也修炼到90级以上，进入封号斗罗的领域，也无法动摇他们的地位。不过现在这些对你来说还太遥远。好了，我们要准备进入森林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一步都不要离开我的身边。是。